大家好，一到秋天就干咳、嗓子干、鼻子痒、皮肤干，这都是秋燥在伤肺。今天分享3个中医养肺方法，滋阴润肺，护好呼吸道，让你整个秋天不咳嗽、嗓子不干、呼吸舒服。赶紧收藏。核心讲6点，秋季养肺的重要性。饮中医养肺方法1：饮食调养。中医养肺方法2：穴位按摩。中医养肺方法3：生活习惯调整，增强肺功能的辅助方法。还有秋季养肺常见误区，全是干货。第一部分是秋季养肺的重要性。秋季天干物燥，而肺为焦脏，最怕燥邪。干燥空气会损伤呼吸道黏膜，防御下降，就容易出现干咳、咽干、鼻干、皮肤干。中医讲，肺属金，对应秋季。秋天把肺养好，冬天少感冒、少咳嗽，免疫力也会更强。第二部分是中医养肺方法1：饮食调养。第一招，饮食润肺，最简单也最有效。首选冰糖雪梨水，润肺止咳，生津润燥，连皮煮效果更好。多吃白色食物，百合、银耳、白萝卜都是入肺的好食材，滋阴又化痰。记住3步：少吃辛辣，不抽烟，不吃太烫太燥的食物，避免刺激呼吸道。第3部分是中医养肺方法2：穴位按摩。第二招，按对穴位，润肺止咳超管用。重点按肺俞穴，在后背第3胸椎旁开2横指，按揉或艾灸这里，能宣肺理气，止咳化痰。不管是急性咳嗽还是慢性干咳都适用。每天按3到5分钟，酸胀感最好，配合艾灸，润肺效果加倍。第4部分是中医养肺方法3：生活习惯调整。第3招，养好小习惯，肺一天比一天强。保持室内湿度50%到60%，干燥最伤肺。多喝水，少量多次，晨起1杯温水最养肺。坚决远离香烟和2手烟，这是伤肺第一杀手。做好这3点，肺舒服，呼吸顺。第5部分是增强肺功能的辅助方法。想肺更强，再加2个好习惯：一是练深呼吸，腹式呼吸、缩唇呼吸、4-7-8呼吸法，每天5分钟，提升肺活量。2是做温和运动，太极拳、散步、8段锦，微微出汗就行，不耗气，不伤肺。同时保持好心情，因为悲忧伤肺，情绪好，肺气才足。第6部分是秋季养肺常见误区，最后避开3个大坑。1: 别乱吃药止咳，不对症反而伤肺。2: 别忽视湿度，干燥比受凉更伤呼吸道。3: 别剧烈运动，别太早晨练，大汗耗气，寒露伤肺，反而越练越虚。秋季养肺就抓3件事：吃对润肺食物，按揉肺俞穴，保持湿润不吸烟。坚持下来，嗓子不干不咳嗽，呼吸顺畅，秋冬少生病。觉得有用了，转发给家人朋友，一起养好肺，安稳过秋天。